谢谢。OK， 我分享2件东西，一是我自己，因为我坐在这边，我每次都放在手这边，因为我这边会痛。结果，昨天就没有痛了，而且我的胃也是，我每次坐这边我就一只手这边，一只手在我的胃，so， 到了今天根本都没有痛 ，OK。我还有呢，就是我在群里面有在讲，我第一个晚上，第1拜4拜5，我回去我就跟我的孙女，因为她每天早上都会流鼻涕，因为我们是睡 aircon 嘛，她早上起来就冲凉，就要去上学就流鼻涕，所以我就晚上回去，我就帮她弄她头，弄她的鼻子。对，那时候是11点半晚上，但是2点多的时候她就咳嗽，她一直咳，我以为咳我就不管她，后来她咳到她坐起来，她咳出来全部都是那个痰，好多的痰，我就帮她洗了，我就在睡觉。隔天早上起来，她就同样的去冲凉、换衣服要上学，没有流鼻涕哦。这是第2天。昨天晚上我就回去，她的妈妈就跟我说，她有一点咳嗽 ，OK， 我就说 OK， 她就来问我说，阿嬷要睡了没有？我说有喂，我叫你去睡先，我就在看那本书，因为昨天我们我们不是有给了那本见证人那本小本那本书，因为是英语嘛，我就在看老师写的对，所以我就那边看看，他就在那边睡觉，我就觉得奇怪，他睡好像在打呼，又不懂是不是，我就想我就不管他，就看了书差不多12点半夜了。我就书放下来，我就帮他弄他的头，然后我弄他的这边，他的喉咙这边 ，OK， 等一下子差不多有10分钟，没有声音了，他就不打呼了，他就睡到今天早上，同样的也是冲凉换衣服，我就看，他也是没有流鼻涕，哇，真的好，谢谢。我要分享是我这几天都很累，昨晚才精神好一点，我就帮我先生做他的脚，他是整个他是交通意外，整个脚都黑掉了哈，一个黑印，不能康复，医生说不是骨癌就是血癌。那我昨晚就试试跟他，今天我就试试跟他做，我跟他做头和那个伤部的地方。没什么感应，那15分钟过后很奇怪，突然有一种气体一直在抖，越来越大，抖到差不多1小时哦，就是不懂他也没有感觉的，跟我讲好不好了，我就感觉还不错，谢谢，就是这样。I love to use in English. 我的名字是 Raymond， 我想用英语讲。我第一天我第一天来的时候，我坐下，我站起来很难，很麻烦。然后我的师姐叫我怎么样做我的knee，双手放在knee的上面，不要浪费时间，用你的耳朵听，用你的手来放在膝盖上。放在膝盖上。我要跟你讲，刚才我站起来的时候，不知不觉是我师姐跟我讲，你可以站起来了，没问题的，不必那个 hold the chair whatever it is。所以我要感谢张生学for treating me. Thank you very much. 还是有睡眠障碍，说晚上睡觉是需要靠药物睡觉。
然后也是有高血压，还有就是上厕所的次数比较频密。学了长生学后，就是我晚上也开始可以不靠药物睡觉，次数也少了，颈项也没有那么痛了。这就是个人的分享。这几天有量血压吗？还没有来得及量啊。可是他的那个颈部的松了，比较松了。对，就是这样。谢谢。大家好啊，我叫王青山啊。我主要的问题就是耳水不平衡跟耳朵里面有声音，所以当我6天前接触到这个长生学，我就自己调理，但是调理反而更加惨，他的声音更加大声，耳朵的声音更加大声，还有就是头更加阴。每次我静坐完了，头就是阴站起来要跌倒这样，但是我继续做，而且是昨天我就刚开始来做那个义工调整，所以但是今天早上调整完了，突然间耳朵觉得好像有压力这样但是声音变成小了，而且头不会说常阴还是很重还是很重。我希望再做几天，这个声音会完全没有了，而且也不会头不会阴了。我分享到这边，谢谢。好，谢谢。好，谢谢。OK， 我想说的是，其实拜六开课之前，星期五我一个星期胸口已经闷了一个星期，呼吸有点困难。然后星期五傍晚的时候就哇糟糕，真的不行了。我就刚好我就住在医院的对面，我11点我就走去 A&E， 我就在那边耗了4个小时，肺没问题，心脏没问题，血糖也 OK。他就说：“哎呀，你应该是胃不好。”可是我说我没有感觉胃不好，他就放我出院了。然后星期六来开课，那天就开了7号穴道。我回到家我就7号跟6号那天我回到家我就睡觉，我是这样子把手放在头上面睡，然后一个手在胸口上，一个手在头上面，因为胸口闷嘛。我那天晚上睡得很好，没有说因为很难呼吸我睡不着。然后第2天上课的时候就开了5跟4，我过后那几天我都是晚上睡觉是一只手在胸口，一只手是抱着我的肝这一带。反正那天林老师说你随便调，你怎样调都 OK， 错也没事情的。然后就这样2天过后就我的闷的胸口也没有了，呼吸也很正常。而且还可以很大口的吸气、呼气。然后后来还有另外一件事，开了第3和第2的穴道过后，之前我年轻的时候有上过我的 spinal cord，so C345S1， 很多年没有痛，可是开了那穴道那天过后，我痛得很厉害，好像又刚跌倒，然后就想起老师说。不要浪费你的精手，我就那2天上课，我就一直抱着，因为坐着你很难一直把手放在后面嘛，我就抱着我的前面，我就抱了2天。今天早上来实习的时候，还有稍微一点点疼跟麻，可是帮人调完过后，我的身体很好，就是我要 share 的。谢谢。